忘记，这儿是中国。世界上任何成功的经验都不能一味的照搬照抄，要根据实际情况而定。李同志是什么态度？有一点我要告诉你，我们中国共产党的所有同志都是服从真理的。只要对中国革命有用的经验，我们都会加以借鉴和动用。韩老师，но похоже, товарищ Ли меня успокоил. Я, наверное, не зря приехал на этот раз в Пекин. Мы с Чендусю условились в Ханчжоу провести следующее совещание. Он сказал, что это последнее совещание. 好，哈拉手，你放心，马林同志，这回我会与你同行的。另外呢，你看看我们北京是什么样子。再看看这个历史古都，这样就能了解中国的国情，帮助你把中国的事情做好。我让刘仁君同志陪同你，行吗？好，那我会按李同志这一点去体会。我明白了，我明白了。今天晚上我请你吃涮羊肉，啊，来到这儿，增加你的御寒能力，尤其是心理的御寒能力。兰姐啊，哎，这中华。跟你长得是越来越像了，漂亮又白呀、啊！小常，啊，这一走要走多长时间呢？恐怕是有些日子。我看这中华最近是瘦了不少。哦，是啊，这段时间啊不太爱吃东西，而且哭的时间又特别长，我估计是着凉了。看不成啊，赶紧到医院看看吧。啊，你说我这一走，家里边人手不够，你就让宝华多干点，别老宠着他啊。你放心吧。啊，来，我来。让我抱会儿吧。啊，让我抱会儿。嘿，首长啊，你好，你好，哎呦，好想你啊。请进啊，你现在可是越来越精神了。那好啊，来来来，请坐。李先生，来来好啊，田二啊，老师，来来来来来，李先生，这个茶室啊，我们包了。我要不叫你，您千万不要进来，晓得了吧？晓得嘞。好的，好的，好的。哎呀，守长啊，这次啊，你来杭州，还要感谢马林同志啊。要不是他坚持非要再继续讨论一次，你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来一次南方啊。这次为了欢迎你到杭州，我原本想。咱们隆重一次，好好的松弛一下，雇一条游船到西湖里开会。没想到啊，天公不作美，天冷封湖了，只好临时改在这儿了。陈先生啊，专门为李先生准备了西湖龙井茶。李先生，你先尝尝，比咱北方的花茶清香许多。怎么样？尝尝。是海边长大的人，恐怕这个南方的清茶，我是品不出好坏了。好的。我们还是抓紧开会吧，今天要讨论国共合作的事情。先由张太雷同志宣读一下共产国际执委会关于中国问题的指示。共产国际执委会认为，国民党是一个革命的政党，这个政党……停一下。什么叫革命的政党啊？啊，是无产阶级革命，还是资产阶级革命？ Может быть, мы дослушаем указания Коминтерна, товарищ Чендусю. 不要念了，让共产党人加入到国民党中去，我简直不敢相信这会是共产国际的指示。马林同志，你应该知道，共产党和资产阶级的党派那是有着本质区别的。Неужели я настолько глуп, что не понимаю этого? Товарищ Чендусю, я напоминаю вам, что все мировое коммунистическое движение находится под управлением Коминтерна. Малин 同志，我也要以中国共产党总书记的身份提醒你也注意。Коль скоро товарищ Чендусю уже начал обсуждение, я тоже хочу пояснить свою позицию. Во-первых, комендант
это многоклассовая организация. И можно сказать, это революционная партия. Я совсем не считаю, что она представляет интересы только буржуазии. Во-вторых, Коминдан имеет огромное влияние в Китае. Ар Чунго Гуншандана, Дао Му Тиан Вэй Чжи, Бузу Ибай Рен. Бо, Ижин Чауго Ибай Рен, Бинсе Доу Чжэн Дай Чуан Да. Ар Чи Ни Мэй Ю Кан Да, Чунго Гуншандан Цай Чэн Ли Дуо Чэн Ши Джен. Я еще раз повторю свои слова. КПК, это еще недоразвитый ребенок, совсем недоразвитый. Чху Чо! 你要不是共产国际派的代表，我非把你撵出去不可。陈书记，你说的对。陈先生，我们听你的。都说啊，这南方的清茶败火，我看大家喝了，反都上火了。嗯，这是辜负了西湖的水，辜负了龙井茶呀。来，大家都坐下吧。 都坐下，喝口水，啊！我看啊，这会议就开到这儿吧。啊，既然讨论变成了争论，争论又上升到攻击，这会啊开的有什么意义？ 如果觉得有必要开，我们就再开；如果觉得没必要，我们就不开。我觉得，倒不如在这个天堂的美景里，我们享受一下大自然。都散了吧，好不好？说的对，散了吧。马林同志，请你留步。 李同志，你到底怎么了？Prost， 我特意把从北京请过来，是让你解决问题的。可你怎么什么都没说，就让他们散了？马林同志，我原先以为陈独秀的脾气很火爆，没想到你比他还严重啊！马林同志。 恕我直言，你的工作方法太简单，也太生硬。你有什么样的设想、想法，你可以提出来，我们可以讨论，甚至争论。但是你刚才对中国共产党的蔑视，我们是无论如何也不能原谅的。你这是在伤害一个刚刚处于幼儿期的政党，马林同志，你明白吗？我是意识到这句话不妥。 你必须为你刚才的话道歉。好，我愿你正式道歉。我个人认为，在当前的情形下，提出国共合作的设想是有科学性的，对于中国共产党的壮大，对于中国革命的发展是有长远意义的。我在北京就同你说过，我是完全赞同的。那你刚才为什么没说？不。 我不会说的，至少刚才我是不会说的。马林同志，我再重申一遍，我们中国共产党人是绝对服从真理的，谁说的有道理，我们最终就会听谁的。马林同志啊，你的工作要有耐心，遇到问题要讲究一些方法。 我还是不太明白，马林同志啊。中国人民长期遭受封建皇帝的压迫，我们现在终于把皇帝赶跑了。中国革命是不接受太上皇的。太上皇？嗯。好了，我们出去散散心吧。走。马林的态度像个皇帝。 让人不能接受，应该赶走他。这话刚才在会上你怎么不说呢？刚才没来得及说，这不是理由。我说过你多少次了，有话当面不说，背后说。
这好吗？大丈夫光明磊落，有话不敢说，将来怎么能担当大任呢？我记住了，总书记，我会一直牢记你的话的。郭涛啊，守常他态度是怎么样的？我还没看出来，不过李先生好像是同意马林的意见。我是最怕跟守常论战了，不过这样的大是大非我是不会让他的。门外就听到了啊，你不让谁呀？不让谁有错误我就不让谁。好好，哎，郭涛啊，啊，辛苦你去弄点吃的吧，我肚子有点叫了。李先生想吃点什么呀？只要是有杭州特点的就行。好啊。坐吧，少成。你是来跟我论战的吧？先不说论战不论战，延年和乔年来信了吗？他们在法国怎么样？哦，来信了。不错，两个人都信奉马克思了，也都入了党，都在旅游支部呢。你看啊，延年和乔年原来都信奉无政府主义，你还担心人家转不过弯来，现在怎么样？所以啊，中普，这个世界上没有一成不变的东西。是啊。哎，少长，你这是话里有话啊。中普，马林同志在工作方法上确实是有些问题，情绪容易激动，但是他毕竟是我们大家庭当中的一员。再说他不远万里来到中国是想帮助我们解决实际问题，遇到分歧是自然的，我们双方都应该克制。但是你刚才在会议上说的那些话也是不恰当的，中普，这是你的老毛病。可是我们仔细地冷静下来想一想，这国共合作的设想不是没有道理。爪哇共产党加入爪哇伊斯兰同盟，英国共产党加入英国工党，都对本党的壮大起到了很大的作用。我们既然已经有了前面的经验，我们为什么不能坐下来好好的想一想，仔细的研究一番呢？我是担心啊，要是真照这样发展下去，我们的党就不存在了呀。不，我与你的看法正相反。虽然我们党员的数量不多，但是我们党的同志都是素质过硬，经得起斗争考验的。中普，这一点我们要有自信。只要我们坚持独立的政治主张，牢记我们党的最终目的，我们的党不但不会消失，相反会取得最后的胜利。首长啊，你让我好好想想啊。好。哎呀，我得好好想想。товарищи, перед началом совещания я хочу принести извинения за ту фразу, которая так обидела китайских товарищей. Я принимаю критику товарища Ли Дажао. 啊，我的态度也不够冷静。这样吧，这件事情就算过去了，谁也不要再提了。啊，刚才马林同志跟陈独秀同志勇于承认错误的态度是值得我们学习的。好了，我们还是回到昨天的议题吧。经过一晚上的冷静思考，大家有什么想法跟建议说说吧。我要说，作为共产党员，我愿意声明，我坚决反对共产党员以个人身份加入国民党。如果中共党员都加入到国民党之中为他们工作，那么我们这个党还有存在的必要吗？我同意国涛同志的意见，国民党虽然是一个多阶级的革命联盟，但封建色彩还是很浓的，入党要打手模，要向孙中山宣誓效忠，这我们绝对不能接受。可是中国共产党还嫌党年轻。马林同志，不要激动，请你坐下啊。
我来说两句吧。同志们，现在我们的党处在了历史的十字路口，这是关于党发展和生存的大计。在今天，我们必须要做出选择。我个人先表个态，我是完全赞同国共合作的。刚才陈独秀同志跟张国焘同志所谈的意见，我很能够理解。但是我们同时也要承认，我们党成立以后，活动余地狭窄，这也是事实。如果我们加入到国民党中，既实现了与国民党建立联合战线的要求，同时又能为党的活动寻找到更加宽阔的空间，所以我认为有条件的加入是可行的。李先生，你说的有条件是指什么？必须取消打手磨，取消宣誓效忠孙中山个人的入党办法，我们方可加入。而且国民党必须要根据民主的原则进行改组，我们共产党人以个人的身份加入国民党后，中国共产党必须要保持自己完全独立的地位。怎么可能呢？国民党是绝对不会同意的。马林同志，你同孙中山已经谈过两次话了，结果怎么样呢？打手磨、宣誓效忠已经是他们最后的底线了，对吧？对，我已经用尽了一切的办法，按这个条件合作是不可能的。我仍然坚决反对。陈总书记，我张国焘是绝对不做国民党员的。我倒是有些改变主意了，我同意有条件的实行国共合作，这个条件就是必须取消打手磨和宣誓效忠个人，我才会考虑加入。陈总书记，你怎么改变主意了？我没听错吧？你没有听错。马林同志，你能说服国民党吗？不可能，按这样的条件办不到。马林同志，昨天办不到的，但也许今天就能够办到。这句话什么意思？不知大家留意没有，最近广东军政府陈炯明叛变了，炮轰中山先生的总统府，中山先生被迫离开广东前往上海。孙中山失去了广州根据地，那国民党不是要完了吗？不，这是中国的民心所向，陈炯明是长不了的。孙中山这个人是中国最有胆气的人，遭此磨难必会立志图新，对我党的合作态度也会诚恳的，此番再去谈将会有新的局面。马林同志，你现在去谈倒是一个好时机，根据中山先生现在的心态应该容易谈成。不，我跟孙中山已经谈过了两次，发现了他是一个非常固执而自信的人，如果没有孙夫人的帮助，合作的事是谈不成的。我愿意去试试。我也愿意啊。不，你们几个很有热情，但是太年轻了，经验不足，孙中山啊不把你们当成小毛孩子才怪呢。难道陈独秀同志准备亲自出马？不，马林同志，你也知道我这个臭脾气，我要亲自出马恐怕还不如他们呢。这件事情啊，只有李大钊同志堪当此任。马林同志，他不仅有学识，而且在国民党高层中间很有影响。大钊同志，我看只有你出面来给国民党交涉了，这是我的意见啊，大家看呢。好，我们同意。大钊，为了党的事业，我李大钊竭尽全力吧。周长兄啊，一别多年，没想到咱们又在上海见面了。是啊，伯爵兄啊，没想到你这个老同盟会的会员现在居然成了我的同党了。周长啊，接到你的信后，我就向中山先生汇报，中山先生非常兴奋，马上就让我来接你。说句心里话，我是靠着你在日本送我的马克思的书才真正走上革命道路的。不去啊，
想起在日本，我就想起来在神州学会的反元斗争，我这心里边啊就开始翻腾。说实话，伯爵，我们摸索了这么多年才找到这条光明大道，现在我一直在中山先生身边工作，我深深地感受到这位革命先行者是一位伟大的爱国者、民族主义者。这次亲自磨难，他比任何时候都感到了改组国民党的重要。说起来，我跟中山先生还从未谋过面呢。正是因为这样，先生和夫人急着要见你啊，他们可真是思贤若渴呀。中山先生，中山先生，这位就是……不用介绍了，李大钊先生。这片浓密的胡子就是李先生最著名的标志。嗯，中山先生，这中山服是您设计的，您看我穿上还合适吗？合适，合适，很好。中山先生，大钊与您相见恨晚，但却也深交已久，彼此彼此。啊，这是我夫人宋庆龄。夫人，您对孙先生的辅佐令万民拥戴，我应该向夫人致敬啊。李先生是思想精英，学界的旗帜。中山先生看过你的不少文章，一直想与你见面。今天这个机会终于由博取安排而实现了。李先生里边请。中山先生请。请请请请请。可惜我没能在广州的大元帅府接待你这位大名鼎鼎的李大钊，却反而是在被军阀赶得落荒而逃的时候，惭愧啊。我记得中山先生曾经说过，世界潮流浩浩荡荡，顺之者昌，逆之者亡。先生是引领潮流者、得民心的人，最终的胜利将属于您。人道的钟声响了，自由的曙光现了，试看将来的环球必是赤旗的世界。李先生，您的文章是何等的豪迈啊。我的文章能让夫人看到，大钊是倍感荣幸啊。何止是看到，庆龄对你的文章简直是着迷，你的文章一发表，他一定第一时间读到。正是你的介绍，他对俄国的革命十分熟悉，还有些向往呢，对不对，庆龄？李先生的文章让我看到了一片新天地，而俄国革命的成功让我看到了一片新希望。大钊先生，为了复兴中华民族，我已经奔波了30几年了，可一次次的奋斗却总是以失望而告终，至今不知道出路在哪里。这次逃出广州，一路上我想了很多，现在我也很想听听你的意见。其实先生的三民主义已经渐入民心，我潜心研究过先生的学说，也颇获心得，蒙先生厚爱，我就一吐为快了。孙先生早就想见你，就是想听到你真实的意见。此刻我身处逆境，正想听到逆耳忠言。中山先生，历史的发展经验告诉我，要想达到革命成功的目的，必须要解决两个方面的事情。首先要建立一个有坚实群众基础的政党，其次在采取革命手段上要依靠真正的革命力量，并建立自己的武装。中山先生，恕我直言，您所领导的国民党是一个复杂松散的联盟，其中有不少人是为了谋取私利而追随中山先生的，不是真正的革命政党，是难担革命的重任啊。是啊，国民党党员的成分是过于复杂，人格不齐，此次岑炯明的叛变便是一例，你是看到的，竟有那么多的国民党员向我这个总理开枪开炮。像岑炯明这样的政客军阀，就是想利用先生之名
企图达到他个人的卑鄙目的。先生幸免于难，乃国人之福。我们还要等多长时间了？那就要耐心等待了。哇麦克，哎呀，老朋友，好长时间不见了。是的，您好，您好，马林先生，您先。Hello， 哎，好长时间不见了，最近生意怎么样啊？最近做的不太好。啊，是啊，是啊，这个世道怎么能做好生意呢？哎，我请你们喝杯咖啡吧。哦，今天有一点事儿，没有时间。好的，好的，那就下次。哦，下一次啊。好好好，你好啊，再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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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麦克，再见。啊，孙文先生的寓所离这儿不远，李大钊跟他谈完以后很快就会赶过来，我们等他的好消息吧。啊，那好。陈同志，你认为李大钊和孙文的谈判能成功吗？好，你认为呢？我上次以苏俄代表的身份去与他谈了，甚至开出苏联对广东政府的承认，并提供适当援助的条件。我觉得孙中山这次不可能再让步了。这些年啊，他是尝够了自己同志背叛的滋味了，所以国民党成立以后，他就把打手模和效忠宣誓当作振兴党的重大举措。要是取消这一点，对于固执的孙中山来说恐怕是难了一点。嗯，我们党对中山先生几次发表声明营救陈独秀先生的举动非常感激，也十分敬重中山先生对民族事业奋斗不息的人格。国民党在同盟会和中华革命党的基础上成立这么多年，党内不乏优秀的志士，但也泥沙俱下，机体开始锈蚀了。这一点我与你有共识。中国现在正需要一个指引方向的人，人们期盼着一个伟大的人物登高而照，而这个人正是中山先生您。我用我的三民主义团结了一批仁人志士，可今天我却被陈炯明赶出了广东。孙先生这次非常痛心，他可以忍受敌人的残酷打击，却难以忍受来自内部自己同志的背叛。中山先生，国民党成分太复杂，需要输入新鲜的血液，否则他将在堕落中死亡，而我们中国共产党正是这个新鲜的血液。你们中国共产党现在有多少人？我们党虽然人数不多，但这正是我们的优势所在。中国共产党虽然成立不久，但是我们的党员都是经过了五四运动的考验和洗礼。我们是为了一个共同的信仰而聚集到一起的社会精英，我们把广大劳苦大众的利益当成是我们自己的利益。现在共产党已经深入到工厂和农村，相信世人很快就会感受到他们的力量。听你们这一介绍，我倒是对共产党的印象有所改观了。其实我们的共产主义和先生的三民主义是一致的，宗旨都是为了民族的振兴独立，人民的富足自由。所以我建议中山先生必须改组国民党，去恶存善，让党形成活力，充满动力。嗯，是啊，不如此国民党无望啊。也许我们最终的目标是一致的。其实俄国十月革命的成功曾经使先生看到了希望，那段日子他读了很多有关的书籍，还夸赞不已呢。中山先生，共产国际的代表上次向先生建议由俄共出面帮助建立一所军官学校，在那儿培养军事骨干，我认为这是可行的。
先生对俄共还是有些顾虑的。先生的顾虑无非在于英美西方列强，我过去对他们也抱有幻想，可是这种幻想被无情的现实打碎了。在巴黎和会上，他们瓜分中国的利益，现在他们只承认北洋军政府，而拒不承认先生领导的南方政府。中山先生，您还记得美国总统威尔逊给您发来的电报吗？电报是这么写的：我不愿意与孙中山直接通信，纵然我有时同情他们所宣称的主张和目的。我永远不会忘记这句话，这句亵渎公理不知羞耻的话。中山先生，普天下您的朋友很多，比如俄国，比如工农，比如我们中国共产党。陈同志，我已经没有耐心在这里一直等着李大钊回来。我的肚皮告诉我，我已经无法猜测谈判的结果。这样吧，我们先去吃饭，我请你去吃俄式的大餐。不不不，等一下，我对你说过，李大钊是经常创造奇迹的，中国共产党人也是可以创造奇迹的。如此看来，我专程去请李大钊南下是应您之举。完全正确，历史可以证明这一点。啊，这样吧，马林先生，俄国大餐就免了，我请你吃一顿我们上海地道的三黄鸡啊。就这样吧。大钊先生，我的心里已经全部开朗了，我真诚地欢迎中国共产党的合作。至于打手模对我个人的宣誓效忠，都可以取消。中山先生，您的魄力和胸怀让我更加敬佩了。夫人，您知道吗？我对中山先生已经仰慕很久了。当初我读到中山先生的建国方略，我是彻夜难眠。李先生因何而如此感动呢？中山先生在建国方略中提出要在中国的北方唐山建立深水码头的主张，因为那儿是我的家乡，这是我们几代人的梦想。如果梦想成真，那我的家乡将会有翻天覆地的变化。可这美梦也许需要几代人的努力才会实现。日已偏西，我们该用餐了。哎呀，你看，我看这接下来该是酒逢知己千杯少了吧。我竟忘了饥饿了。我给你们准备了西餐，请入席吧。好啊。不，我要先主持介绍李大钊先生加入国民党，然后再吃饭，我怕饭后会生变呢。生变。伯爵，庆林，去把党旗拿来。好。李大钊同志，我为有像李先生这样的优秀国民党员而骄傲。欢迎你，李大钊同志，欢迎你成为第一个以中国共产党员身份加入的中国国民党党员。我同时也是共产党员。没关系，你可以一面做共产党员，一面加入到国民党来帮助我。明天我还要亲自主持陈独秀等共产党领袖们的入党仪式。为了落实与孙中山先生的会谈成果，李大钊又回到北京，在北京大学为共产国际代表岳飞举行了欢迎仪式，然后又陪同岳飞到上海会见孙中山先生，发表了《孙文岳飞宣言》。然而，一个巨大的噩耗正等着李大钊。奇怪啊，红姐啊，这蔡校长是怎么了啊？我这来来回回跑了这么多趟，他也从来没让人接过我，今天搞得这么隆重，还把他专车给我都派来了，怎么回事啊？哦，啊，
大概是看您这么奔波劳累，太辛苦了吧？嗨，为了国家，为了老百姓，怎么能谈得上辛苦啊？哎，一会儿让车停一下，我到前面去买点东西。啊，你要买什么？临走，我答应我的小女儿中华，要给她买一只拨浪鼓。我这来上海这么长时间，真是一点时间都抽不出来。先生，回头我帮你买吧。蔡校长和胡先生还在办公室等着您，说有事情要商量呢。不行，这回得依我。我这小女儿中华打出生到现在，我这个当爹的是一件礼物都没给她买过。唉，这件事究竟该怎么跟守昌说，我还真拿不定主意啊。我刚才去了他家，我跟任兰嫂子说，这个事儿先别告诉守昌，能瞒多久就瞒多久。这事能瞒得过去吗？大爷，给来个拨浪鼓吧。来吧，我就来你手里这个吧。来，谢谢啊。哎，守昌这一段做成了一件多么大的事情啊！这事情对将来的影响必定会写进中国现代史的。可现在，校长，现在怎么办？哎，红姐。哈哈，哎，你看现在这个拨浪鼓啊，让城里人一坐啊，倒是精致了许多。但是我发现这拨浪鼓好像没小时候那么亲切了啊。怎么了，红姐？你有事儿啊？没事。是不是想家了吧？没事。铁路工人的事儿，最近不太顺利。吴佩孚的变化很大，不让工会活动，而且压迫与剥削的程度比起过去有些变本加厉了。红姐啊，听说京汉铁路工会的矛盾比较突出是吗？是，工人与军政府大有一触即发之势，弄不好要发生冲突，工会想以罢工来抗议。吴佩孚打着保护劳工的幌子，现在他的真面目终于暴露了。现在能够制约他的只有罢工这条路。今后的斗争要讲究策略，要有理有节有制。我这就把您的指示传达下去。红姐，另外派施阳同志到京汉铁路总工会，他是个有名的大律师，对那儿的工人运动开展会起到很大的推动作用。我看吧，有必要再去见一次吴佩孚。先生，您太劳累了，还是先休息几天再说吧。嗯，没问题，不累。怎么办？校长，怎么办呢？我也不知道，你说怎么办？我，蔡校长，是这样。赶快起来。嗯，小常，你说你派你的专车去接我，如此隆重，让守昌怎么承受得起嘛？哎，你为国民党奠定了三大政策，又让国共两党合作了，你办成了这么大的事情，别说派专车接你，就是让全校的师生到火车站夹道欢迎你，李守昌也不为过。校长，为了小小的守昌让学生停课，这胡教务长不得骂死我，是之对不对啊？说我呢？我是那样的人吗？我是那么刻板的人吗？啊，守昌，这段时间你在外面奔忙，我作为教务长，默默的给你调调课。哎，校长作证啊，办证据。没有，没有。你看，校长，是之啊，心眼是不大啊。是之，不过话又说回来了。我真得感谢你对我的帮助，你说这授课受了影响，我这个图书馆长是也没当好。师侄，我真给你添了不少麻烦。嘿，哪里哪里哪里。喝水喝水。好。
小常啊，我看你的时间确实有些忙不开啊，我把你的图书馆长兼职换到校长办公室了，这样你会方便些，如果不嫌弃就兼校长秘书吧，我也好方便讨教啊。啊，就是啊。蔡校长，守成谢谢了。二位如果没有什么事情，那我就先告辞了。守成，我想告诉你一件不幸的事。哎，校长，这事还是让我说吧。守成啊，是这样的，你走的这些日子里啊，好人那颗垮台了，王宠惠到底是让反动势力给算计了。哎，我们这些文人的理想色彩太浓了，常常想得太天真，凭一腔热血到头来总是失望。现在对于吴佩孚我是渐渐看透了，在他身上寄望的东西是越来越少。现在南方的革命形势大好，中山先生回到了广东，赶走了陈炯明，着手扩编军队，为北伐做准备。北方是我们要坚守的阵地，为将来真正的统一创造条件。